已经到达横峰路和莫林路口，现在右转。知道了。 孙记修车厂，货物到了吗？是的，老板，已经送到了莫林路化工厂。好。化工厂的情形倒是非常适合进行化学研究，就算是偶尔出现异味，也不容易引起别人的注意。之前监视这儿有没有发现什么异常情况？日军占用后。 外表上是作为储备仓库使用，经常有军车进出运输物资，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。你去把化工厂详细图纸找过来，我亲自去勘察一下。是。 15分钟巡逻一次，到了晚上，巡逻的间隔时间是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足够了。看到你给树林了吗？看到了。一会行动时，让攻击小队先派出一半人员去解决厂房周边的警卫，爆破分队再跟进，组长。上峰的命令是全力进攻啊。我知道。可我这心里总有些担忧。 还是先留下一部分人员负责接应和掩护，万一有事，咱们还有退路。你这是胆怯畏战？别这么看着我，站长单独给我的命令，如果你犹豫不决，我将解除你的指挥权，代行你的职责。杜平，我这么做是为了兄弟们的安全着想，党国的利益高于一切。 我看你是死心在作祟，想借机上位。随你怎么想。这次的行动由我全权指挥，你既然怕死的话，那就躲到后面观察敌情吧。这是站长的命令，我猜你不会抗命吧？ 李彦军，这次的敌人一定会从旁边的树林里开始对我们进攻的。看来田中军非常的自信，因为这是我故意给他们留下的缺口。其他位置的进出通道，我都已经堵死了，他们只有这一条路可以走。<笑>这么说，敌人的进攻完全掌握在田中军的手里。作为一个指挥官，要有。
调动敌人的能力，他们的举动必须是在我的控制范围之内，我才能够达成我的目标。已经开始行动爆破分队，就地安装爆破装置，拖出去。是。大佐，哼，警察的节目就要开始了。